昨天陈居士发心印了《太上感应篇》，送到此地来，我看了一遍。那么，我再将这个文昌帝君音之文找出来，还有一篇福佑帝君的心经。福佑帝君就是吕洞宾，这个三篇东西都非常之好，是我们回忆到民国初年印光大师他老人家一生不遗余力地提倡这些书。苏州红花社印的最多、印的最普遍的，也是这些书。像《了凡四训》啊，《感应篇汇编》，《安史全书》。印祖在世的时候总印了百万册以上，那么红化师出版的一些经论数量跟这三种书比较差得很远。印祖何以提倡这些东西？他是佛门一代祖师，尤其是净宗祖师，他对于净宗的典籍流通的数量并不是很多，他的用心究竟何在，值得我们深深的去反省。净宗的典籍只能度根属众生，正是《弥陀经》上所说的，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那么由此可知，净宗要度的对象是善根福德因缘已经成熟的人。这一类的人数量确实不多，大部分的人没有成熟啊，没有成熟的人又丧失了圣贤教育的机会，于是随顺自己的烦恼，随顺自己的知见，随顺自己的欲望，
为所欲为，这不知不觉造下了许许多多的罪业。造业决定有报应，造的时候他不知道，他迷惑颠倒，到受果报的时候后悔莫及。于是我们体会到印祖的用心是普度众生，这个世界的众生现在普遍的在造作极重的罪业，不知道回头啊。我们以正法劝导他，他说我们迷信，他说我们落伍，说我们跟不上时代。不但不能够接受，不能相信，还给我们严厉的批评。这个批评就是毁谤三宝啊！毁谤三宝的这个罪业更重。祖师慈悲，所以对这一类的众生不说佛法。直说是法了，佛是以二谛说法了，真谛是如来自己亲证的境界，俗谛是恒顺众生，所以祖师是顺众生的之间说法，劝善归过。了凡四训的目的是教世间人觉悟，教世间人明白因果的道理，因果的事实，一个人在世间确确实实是被自己的命运束缚住，可以说没有人能逃得过命运。命运是怎么来的？自己造的。所谓命运实在讲就是因缘果报，佛在经上说得好啊，欲知今世果，这是欲知这个前世因呢，是今生受者是，前世造作的是因嘛，我们这一生所受的就是果报。欲知来世果，今生作者是，我这一生所造作的感召来世的果报，这是事实啊。我们今天所得的这个身体这正报，我们的容貌，我们的健康状况，这正报啊，我们的生活环境，这是医报，
确确实实是自己造作，自己在受啊。如果大家明白这个道理，了解事实真相，我相信每个人的造作就不一样了。哪一个不想幸福美满呢？幸福美满是要善业感召的。谁愿意受苦？谁愿意受难？苦难是恶业的召感。人生在世，不可以依赖别人，别人帮不上我。所以佛称无依道人，无依没有依靠啊。人生在六道里头，佛在经上讲得很明白，独来独往啊。我们这一生时间很短暂，几十年，一弹指就过去了。所接触的一切人事物，虚幻不实，能接触到的都是缘分。佛家讲四种缘，缘很复杂，分为四大类。于人、于事、于物，都不外这四大类。所谓是报恩报怨、讨债还债。如果没有这些恩怨的关系，虽遇到也是陌生人，也是不相识。我们在马路上散步，看到来来往往这些人物，觉悟的人、修行的人，感触跟一般世间人不一样。世间人懵懵懂懂啊，觉悟的人很清楚、很明白，眼前这个现象，刹那即现，一刹那。所见到这些来来往往的人物，下一次有没有机会再见到了？不见得有这个可能。这一生一世当中啊，就这么一次了。这都是事实啊。这一次也是缘，这个里面也有善缘，也有恶缘。见得生欢喜心，善缘的；见到心里面不欢喜，这恶缘的。这个缘呢，很淡薄，时间呢很短暂。如果这个缘很深，时间很长，这就变成家人，变成亲戚朋友了。纵然是一家人，也很难相聚。
这佛法里面讲的爱别离，这一家人为什么也很难相聚呢？也是语言不同。所以《了凡四训》的让我们认清这一个事实真相，然后就晓得命运是怎么来的。命运可不可以控制？可不可以改变？答案是肯定的。那就是要断恶修善，积功累德。你想做，你必要有智慧，你有能力辨别什么是善，什么是恶。你有能力辨别什么是邪，什么是正，什么是是，什么是非，乃至于什么是利，什么是害。你有能力辨别这些，这是你有智慧。世界许许多多人把这个事情看颠倒了，看错了，这叫愚痴。愚痴造出的业当然是罪业，是恶业。明白清楚有智慧的人，他所造的当然是善业与善与正与真相应吧。那我们知道印度的心无非是希望一切众生获得这个能力辨别邪正是非善恶，然后断恶修善，改造自己的命运，创造自己新的美好的命运。那么改造的标准是什么呢？佛在经上说的很多，但是佛所讲的是分散在一切经论里面。儒家也讲，道家也讲，都是分散在典籍之中。我们必须要读很多的书，才能把这些标准掌握到啊。这个事情对现在的人来说有困难。到什么地方去收集这些典籍？于是乎，印祖看到《感应篇汇编》，文昌帝君因之文，这个好啊！每一个字，每一句，都是善恶的标准，这个好啊！而且这两篇文章并不长，《感应篇》1300多字，《应知文》700多字，所以两篇东西合起来不过2000字的样子。
他是将善恶标准呢集中起来了。所以印祖劝导我们每一天要读啊，读的时候要对照自己的心性，我们起心动念言语造作，跟他对一对，天天对一遍，依照这个标准改过我自新。祖师大德说得很清楚，你果然认真的用这个标准天天来改过自新，三个月就有效啊，就有感应了，你自己能够觉察到啊，逐渐逐渐远离邪恶，渐渐得善神拥护，如果行之三年啊，依照这个标准去做，认真努力去做，确实你的业障灾难消除了，一定得善神的拥护啊！啊，中国人讲保佑啊！很有效果。近来大家在报纸电视资讯里面所看到的，全世界可以说一句发生非常的灾变，这些灾变从哪里来的呢？如果我们看看了凡四训感应篇音质文，你就明了了。啊，才知道许许多多人所造的业全是恶业。啊，这个小册子里面所讲就是善恶的标准。大家都造恶业，正如感应篇末后结论所说的，三年天必降之灾殃啊，人人都造啊，加速度的在造啊，那个感应的道理就是天地在变，天灾人祸，大难就要临头了，人人造物，佛家所谓的共业所感，所以印祖不用儒家的道理来救世，也不用佛法的道理啊来拯救众生，为什么呢？来不及了。儒家的道理，佛法的道理，就是好像治病一样，那是要长时间的疗养。
他现在得的是疾病，马上就要死了。那么这三个小册子啊，《了凡四训》《感应篇》《文昌帝君应知文》啊，这我又把福佑帝君的心经附上去，这是救急的单方啊。救命的一副药啊，先把命保住了，然后再学佛。学佛才能有成就啊。命都保不住了，学佛没用啊，得不到利益了。佛法里面这些道理讲得很多，也讲得很深刻。像这个《无量寿经》，诸位天天读诵，32品到37品，专讲果报之事啊。所以我们特别把它提出来，作为晚课读诵的经文。早晚课，早课目的是提醒自己，晚课就是反省检点、忏悔改过。这样的修，那才叫真修啊。绝对不是把这个经文念一遍给佛菩萨听听，那你就全都错了了。但是还是不及感应篇应知文的那么样的浅显明白容易懂。所以印祖极力使它普遍化，这真是慈悲到了极处啊。祖师今天不在，我们有这个认识，有这个体会，应当继续把它发扬光大，利用现在高科技传播到全世界，希望能借着这个唤醒人心，消除劫难啊。这是我们四众同修每一个人的责任，能这样做就是大慈大悲的真正的佛弟子。好，时间到了。